一开始谁也不知道怪兽从何而来，也没人清楚他为何要肆虐城市。还没察觉到危机的人们，在看到自由女神的脑袋彻底自由的那一刻，下意识的反应也并不是害怕，而是先掏出手机发个抖音。但此时的他们还不知道，整个纽约很快就会被核弹夷为平地，而唯一留下的只有这本被称为科洛弗档案的录像带。档案起始于一场普通的送别派对。 派对主角是即将出国工作的阿强，他看着这突然的惊喜，感动不已。而更让他开心的是，前女友阿珍的到来。可当他看到阿珍身边的陌生男人后，他就再也笑不出来了。毫不知情的摄像师还想记录下阿珍的告别感言，阿强却直接闯进来拉走了阿珍，来到屋外的两人爆发了激烈的争吵。接着阿珍就直接愤然离席了。也就在这时，一声巨响传来，整座城市在一瞬间就陷入了黑暗。 惊魂未定的众人看到电视上的紧急报道，才明白原来是港口的一艘游轮莫名发生了爆炸。好奇心爆棚的众人立马就来到了楼顶，他们还想看热闹，可谁料不远处再次发生了爆炸，而爆炸开来的火球正径直地朝着他们袭来。众人见状又拼命地朝着楼下跑去。此时的大街上也已经挤满了逃难的人群，但却没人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。直到下一秒，自由女神的脑袋从空中砸了下来。 人们才看到不远处若隐若现的庞然大物，可还没来得及看仔细，一座座摩天大楼又瞬间坍塌，遮天蔽日的尘土逼得人们再次疯狂逃窜。阿强一行人也赶紧躲进了路边的商店。当尘埃落定后，曾经繁华的街道顷刻间就变得如末日般荒凉了。众人当即决定立马离开城市，但刚走上大桥，阿强就接到了阿珍的求救电话。他被困在了自家的公寓内，无法动弹。可还没等他说完，一条巨大的触手直接就将整座大桥拦腰截断了。 在惊恐和绝望的尖叫声中，幸存下来的人们只能被迫折返了。然而，恋爱脑伤透的阿强此时满脑子却都是阿珍了。可当他在打开电话时，却发现电量早已耗尽。他第一时间就冲进了一家电器商店。通过电视的直播画面，众人这才看到了怪兽的真面目。军队这时也已经抵达了现场，可还没来得及发动攻击，无数从天而降的小怪兽就已经让士兵们死伤惨重了。此时的阿强也已经换好了电池，同伴们想让他赶紧离开，可当他听到阿珍绝望的哭泣声时，他的眼神瞬间 就从迷茫变得坚定了。哪怕是九死无生，他都决定要去拯救自己的爱情了。另外的三名同伴眼看他心意已决，也决定陪着他一起冒险。然而刚走出一个街区，他们就碰到了被士兵们围攻的怪兽。眼看在无数机枪和坦克的连番轰炸下，怪兽却仍旧不管不顾地肆虐着周围的一切。四人赶紧躲进了地铁站。这时，通过地铁站的线路图，阿强惊喜地发现他们可以通过隧道直达阿珍所在的大楼。 可走着走着，他们突然又看到无数的老鼠朝着前方跑去，似乎身后有什么东西在追赶一样。众人顿时有了不好的预感。这时，身后又传来了一阵诡异的响动。阿强刚打开摄像机的夜视功能，就看到了更加毛骨悚然的一幕。 眼看摄像师被怪兽扑倒在地，危在旦夕。短发妹捡起棍子就砸了下去，可刚将这只怪兽逼退，另一只怪兽却又将它扑倒，最后还是阿强及时赶到，将它救下。众人这才有惊无险地逃进了安全通道。等到短发妹简单处理了身上的伤口后，众人决定离开地铁站了。然而刚走进一家商场， 他们就被救援的士兵们发现，士兵们带着他们来到了临时避难所，准备让他们乘坐直升机离开。可就在这时，突然七窍流血的短发妹引起了士兵们的注意。慌乱之下，短发妹被强制拖进了隔离舱，下一秒就直接原地爆炸了。三人被这突然的变故吓懵了，士兵们这时也准备带着他们离开。可阿强却表示他们要去市中心救人。听到这里，士兵没有阻止， 只是让他们抓紧时间，因为政府已经决定实施毁灭计划，用核弹将这一切彻底终结。而如果他们没能赶上最后一趟救援直升机的话，就会被永远的留在这里了。于是三人只能马不停蹄地再次上路了。可好不容易抵达目的地，他们却看到阿珍所在的公寓楼已经倾斜过半，随时都有彻底倒塌的风险。但庆幸的是，阿珍的家刚好是在楼顶，他们还可以通过紧靠着的另一栋大楼前往。可悲催的是，大楼内的电梯早已停运。为了爱情，阿强只能硬生生地靠着两条腿爬到了顶楼。 接着又小心翼翼地穿过倾斜的天台，这才成功来到了阿珍的公寓。在这里，他成功找到了奄奄一息的阿珍。此时，阿珍的身体已经被裸露的钢筋刺穿，在看到阿强的那一刻，他差点都以为是临死前的幻觉。但没时间叙旧，为了赶上最后一趟救援，阿强只能硬生生地将阿珍拔了出来。很快，四人成功跑出了大楼，但怪物却也近在咫尺，坦克在他脚下也犹如玩具一般脆弱。
万幸的是，此时救援直升机刚好抵达，在士兵的引导下，几人总算安全登上了飞机。随着直升机的不断拉高，怪兽的全貌再次展现在了众人眼前。与此同时 ，B2 轰炸机又投射出无数导弹，朝着怪兽发起了最后的总攻。当看到怪兽彻底被火海吞噬时，直升机上的众人兴奋不已。可他们的兴奋刚维持一秒，怪兽却再次毫发无伤地从浓烟里猛地窜起。在众人绝望的尖叫声中，直升机径直地坠向了地面，驾驶员当场就领了盒饭，但阿强三人却在主角光环的保护之下幸免于难。可就当他们准备离开时，恐怖狰狞的庞然巨兽却直接来到了摄像师的头顶。就这样，摄像师的脑袋也跟随着自由女神一起自由了。强忍悲痛的阿强两人也只能拿上他的摄像机躲进了桥洞内，听着外面依旧延绵不绝的炮火声，两人彻底的绝望了。核弹很快会将这一切连同他们一起化为灰烬，而他们唯一能做的只能用摄像机尽可能的记录下这一切。